唤起母亲再去相劝。二玲啊，媳妇都娘爷娘干我不肯听，而不然话不会听在，主娘不起多美。母亲，你去相劝，娘子一定会听的。不起多美，当真的不去？不起了是个不起。爷大，母亲不肯去相劝，我送上远也望人，就说一声空家堂。连你要去啥？我只愿归依三宝起家园。不让做为这个，我去到门口，多谢母亲。嘿嘿嘿嘿嘿嘿哈哈哈哈哈！媳妇都娘，我个新官宝贝啊！娘子，母亲的话你可要听啊！根本侬自家来送。叫上媳妇，我啊给牛，新官牛，哎呀宝贝牛，阿玲是我个小新牛，媳妇大娘侬是我个小白牛，小新小白都是牛，老太婆傻白的那2块牛。媳妇啊，侬心宽宽起呼啊呼，现在媳妇来听音不不，阿玲从前太快侬，难为已经早，太太是来认错，侬可以回到西，哎呀回到东。辛苦的回来是红啊红，媳妇侬三番百里，已是长远非主要去湖上住，这种就叫严师傅啊！那爷俩媳妇就有好结拉姑，心中步步接风关。高明夫人与侬走啊，婆婆啊，你是媳妇终身啊母，婆婆的恩德命呀夫，夫妻不事情有，唯有我是不明不怕受折磨，我不愿与他夫妻有。最好我问你老婆啊婆，媳妇侬是月亮方正的一拉姑，不一度来没2月度，前处问处是205处，步步的侬总白处。媳妇啥不肯夫妻屋，我养什么你只管做什么婆。媳妇啊，我哪个人情结不不，夫妻中环境在不安。婆婆啊，我不愿与他夫妻。一座丹堂风风风，一情愿一座丹堂来风啊风啊风，真是我也为个好心啦母，出于为难难生我啊。
灵啊，侬是要夫妻和睦